还有就是我有举例啊，我们校长，我们学校得名校长啊，教科书也造假，我就用举这些事子安慰他哈。我有举例啊，我们校德长明教学科校，书造假，德明大学校长，教科书造假。德明科大，我们德明科大啊，校长啊，教科书造假，教科书啊，造假，造假还是抄袭？造假，造假是什么意思？教科书造假跟是什么意思？书是假的啊。我想要确定一下你的意思是什么？教科书造假的意思是什么？那比较精确一点，应该是篡改资料，教科书啊，篡改资料。篡改教科书的教科书的资料有篡改的情形，哎，还有我们研发长，还有我们研发长哈，几乎每一篇论文都造假，还有研发长啊，几乎每篇论文造假。本校研发长啊，什么名字啊？翁顺运。翁，哪个顺？顺利的顺，富裕的裕。对，翁顺运，翁顺运几乎每篇论文都造假。哎，那校长是什么大名？举手的。严屋许，然后呢？许守德。对对对。那个不好意思，因为我们这不知道叫什么。守卫的守。守卫的守。道德的德。道德，许守德。OK。逗号，好，我没有啊，哈。那反正我安慰他啊。啊，对，我没有收取啊，哈。他们交付的现金30000元，我只有收礼券。哎，礼券，哎，有序号。我只有收。李娟，30000元，这你要给我看什么？等一下给你看啊。我等一下跟你讲说，这个是他讲的这篇论文使用。这一段蛮重要的哈，所以特别把它讲出来哈，就是那个笔录上写哈，就是最后哈，我要离开前，许建荣请那个赖婉君是有知会哈，叫赖婉君离开一下哈，他当然他们是假的啦，然后交付我30000元新冠礼券啊。他从来没有提过，从来没有拿过呈现过那个现金哈。好了，关于这个30000元礼券或者是现金哈，我们再看一下，这个是笔录哈，第29页哈，29页是许建荣说哈，那个包含我哈年终哈员工福利拿到的礼券及用个人薪资，他还要强调个人薪资哈，就30000元，一共60000元，根本没有哈，这个是他做伪证哈。那为什么我要特别提这个哈？等一下就知道了哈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我看一下这个卷证的第那个36页哈，这个是赖婉君哈，赖婉君他说哈，当然我顺便讲一下哈，那个赖婉君一直骗我哈，说他没有工作哈。如果说赖婉君呢，他在冠茂财政部冠茂网络公司工作的话，我是绝对不可能跟他们见面的啦哈。在他这边写的时候，我们原本要跟他讨论论文的问题哈，他却哈那个再等一下哈，他却怎样哈，绝口不提哈。那许建荣有跟他解释哈，论文状况这不用解释嘛，抄抄袭的太那个了哈，太夸张了哈。好啦，这个呢，我们再看一下哈。这个最后呢，我回到这边哈，这个是在我在107年哈，我被陈柔瑜哈要求接受访问的时候哈，我寄给他的文件第17页哈，第17页，这第17页是什么东西呢？就是要前面大家说明，就是说许建荣有没有后来对《镜周刊》没有再谎称还有30000元现金哈，只称30000元礼券哈，那30000元礼券当然他没办法否认嘛，为什么没办法否认？因为我送出去我都有拍照了。好啦，看一下这一段啦，赖婉君哈，就是说在为什么？因为那时候期刊决定哈撤除，在7月18号撤除的时候，他马上寄信给我一个女孩的电话，泣不成声啊。回复主刊就是他，因为他们在那边骗我哈，说我在台湾恶名昭彰啊，然后又说那个我承认对许建荣误会啊哈，误会说他的论文没抄袭没造假，其实他的论文就是既抄袭又造假。然后呢，重点在这边，许建荣还记得您的建议，一直满心期盼等候您针对这篇文章帮他收集数据资料。对，我在106年7月20号。不断建议许建荣向期刊道歉，抱歉我那个哈抄袭造假啊，然后呢，我建议他说跟诚实是上策，同时呢，我诚意为他收集正确资料，再投稿哈，再投稿一次。这些资料我跟陈柔瑜见面，就是5月9号的时候，我对着陈柔瑜
对着两位摄影记者，对着两个镜头重复说明，我叫许建龙道歉，而且呢，我当时有承诺许建龙，你跟他道歉，我帮你收集资料，这篇文章重新再写一次。好，为什么？因为他的论文全部都错，譬如说那个，竟然没有列出财经，他说他就是做文献分析嘛，文献分析里面竟然没有 Journal of Finance， 你白痴啊！我还跟徐守德讲，这一看就知道这篇论文错误啊。Journal of Finance 是全世界最重要的财务期刊，我如此说明，如果我有一篇文章刊登在 Journal of Finance， 我这辈子呢，就是可以躺下来了，因为台湾能够刊登在 Journal of Finance 的没有超过三个人，他的研究里面竟然没有 Journal of Finance， 那一看就知道论文全部都造假。好，那这些呢，我也有跟当面跟陈柔瑜讲，陈柔瑜呢，就不刊登，而且呢，全部就是听信那个片面之词，听信许建龙片面之词，许建龙付你多少钱嘛，你搞这种事，《镜周刊》还有裴伟，你们这些人